另外，南北大道发生死亡车祸，一辆托克罗里在南北大道靠近美诺拉隧道路段时，突然失控撞向山壁，车上的两人魂断公路。怡保警区主任阿邦在那发文告指出，昨天中午11:49左右，在南北大道北上第263.2公里靠近隧道的怡保路段，一辆从直弄前往柔佛的托格罗里，在经过事发路段时，不知何故失控撞破左边的栏杆，最后撞向山壁，车上乘客当场死亡，司机也在送院途中不治，遗体已被送往医院解剖。警方援引1987年《路路交通法令》肆意之鲁莽驾驶导致他人死亡条文调查案件。